单。今天呢是我一个人开场，因为呢我刚才去租了这台 camping van， 准备要跟 Melody 呢去来一个两天两夜的露营车旅行。那晚一点呢再让 Melody 开箱这台露营车给你们看。那我们现在就出发吧 ，Go！ Oh my baby, got me staring at you, so I'm crazy. Watch you bend that back for me. We won't stop, got your feet both locked. You get to fly with me.我靠！正反先60秒。这个人来了。嗯？怎么了？很大台哦。刚才后面很厉害哦，等一下你再去后面介绍一下。就好像在开公车哦，超大台的。我们现在呢要开去台南，然后可能在台南的海边吧，我想在那边找个可以停车的地方过夜。然后我们现在要开大概三个多小时，如果说累了的话，我们就会停一下休息站这样子。虽然这台车是旧车改装的，可是还是觉得超酷的，好兴奋，好想赶快看一下后面是什么样。现在时间已经12:30了，我本来打算一路开到台南市，然后住在渔光岛那边，可是因为现在太晚了，然后太累了，所以我们来到这个新营服务区，我们决定在这边过夜。然后后面这个人已经在睡觉了。哎，你在哪里啊？我看不到你。我刚还以为怎么这个车子没有窗帘，那我在后座找到了这个就可以遮住啦，然后它还有这个附这个吸盘。哎，你看这很高哎，距离你的头还这么远。好了，那我们现在要来用这个床铺，就来看一下它这个床铺要怎么样睡吧。它这边就是有的东西可以拉出来，床架。床架可以拉出来的，地板有个洞，把那个床架的架子对准那个洞，把它卡进去就好了。然后接下来就是把这个垫子。好了，这样就变成双人床。超过了双人床了，是要怎么睡啊？直的吧。对啊，不然横的怎么睡？我以为这样。你以为哇，这样横的可以睡三个人。然后这样子，矮的人是可以睡这样。这有一个开关哎，这是什么？小夜灯哎，真贴心。好了，布置完成，就是像现在这样子。准备睡觉。嗯，晚安。明天出发台南市，去台南市吃早餐。好，走。OK， 晚安。早安，你有睡好吗？有啊。真的、哦？你有啊。我有小小失眠一下。你开心哦。我觉得这个床垫如果可以换成那个洗衣床垫的话，会好一点。所以这露营车看起来。一早呢，就是要先收拾这边的东西，不然整台车都被床占满了。好早啊！第一次这么早到休息站。带女生出来车速呢，最好的呢就是可以让她有一个可以洗脸啊、刷牙这种的地方。Baby， 你看我们刷牙的背景，有蓝天，好美哦。
我记得我一开始喜欢上吃木鱼粥，是你妈带我去在台南市那边有一条路，然后很多卖很多吃的东西，然后我们去吃那个石木鱼粥，然后就可以在那边，对，除了吃石木鱼粥之外，然后还可以买点很多样的小菜。你知道在说哪里吗？我知道啊，很多人都会点卤肉饭加，加这个瓦萨比，你看，大片哎、欸，好大一片哦，比我们在台北还要大一片哎、欸，好夸张啊，比你的脸还要大了。嗯，好吃。石木鱼粥果然在台南吃才对味，就是有一种台南的石木鱼粥的感觉，好吃。好了，我们现在来开箱我们的这个路跑车。不行，你看我在这里还可以站起来耶，很高耶，真不错。这里还有很多个插头，我们现在在充这个 GoPro 的电。有侧边的灯，头顶的灯，还有三个 USB 孔，暖炉，它这里还有暖气耶，冰箱跟总电源，还有几个插座，收纳哦，它还有附那个哎，它还有这高山瓦斯哎，这是可以选配的，然后这边也是选配的东西，音响，还有投影机，还有这边就有两个收纳的柜子。下面是电线，下面那个就是车外电源线、如果说我们到露营区的话就可以用那个车外电源线，还有那边驾驶座的上面这里还有一个大空位，放了桌椅啊，车顶帐啊这种的，阿妈你看这个床垫这样可以放在这里，真好洗哦，那就一间房间呢。这个还可以直接打开，从这边就可以拿行李。看我们的行李放在后面啊。那等一下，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后行李箱。冰箱吗？冰箱在这里。这里有一个冰箱哎。等一下把东西放在这边。嗯。好，它这个置物空间蛮大的。所以呢，我们这台露营车就是它下面是置物的空间，然后上面这边就是我们睡觉的地方。我们昨天晚上就是在这边睡觉。在台南的中午，我们来这边看阿嬷，然后顺便来这个国华街买个富盛号吃。现在不用排在夜了。然后我想要吃个鹅蛋，可以吗？好啊，那赶快去买。这条街超多好吃的，而且离你阿嬷家超近的。这间米糕也好吃，这间鹅蛋也好吃。你要什么？少数我觉得好吃的鹅蛋，我要鹅蛋哦。然后旁边的那个小卷米粉也很好吃。总之这一整条路上面都可以吃，好懒的结论哦。鹅蛋。金德春卷也是来到国华街，很多人都会来这边吃的一间店哦。它这个万贵很有味道了，都还不用加酱。我之前还想说富盛要排这么多人，到底是不是真的这么有名？然后我就问你舅舅，然后就你舅舅就说，是他们以前从小时候。阿公还是阿妈就会买给他们吃这个富盛号。阿妈说她从小就会买耶。可是已经过了好几代了。嗨嗨嗨。怎么样啊？你现在要准备离开台南了，然后我们等一下呢就会出发去苗栗，跟我朋友在那边的露营区会合。台南好吃的东西实在是有太多了，下次有机会回来，我们再来拍一个台南市有什么好吃的影片。我刚买牛肉汤还被他念。对啊，没错，买了一个已经煮过牛肉汤，不知道在干嘛。